Hello， 大家，我的五一才放了3天，而且还要补2天的班，但是还是决定去周边走一走。刚好皮肤要回家，我就跟他一起去玩一下。其实也就是住2天，也不知道为什么我一收拾又有这么多的东西，所以还是顺手带了个行李箱。正常情况下，其实只要开2个小时，但是因为五一假期堵车，硬生生开了整整4个小时才到。我发现小城市真的有小城市的好处，就是有一种逃离工作的安逸感。下午就是随便在街上逛逛，然后皮肤带我吃他经常吃的一家冰室，点了一个古早小蛋糕，还有2碗杏仁豆腐。这个杏仁豆腐就是有一种薄荷感，还蛮好吃的。晚上又继续出来觅食，来了一家烧仙草，这个话我觉得不是很好吃，然后又喝了一杯甘蔗汁，这个真的是又便宜又好喝。晚上吃了好多东西，还见了皮肤的朋友，这样子1天就结束了。时间直接来到第2天，今天是准备和皮肤还有他的爸妈一起去霞浦玩，路上都还在下雨呢，没有想到到目的地之后天就晴了。在这边我看到一个海上摩托，然后皮肤说来都来了就一起去玩一下。这是我第一次坐这个海上摩托，没有我想象中的刺激，就还是比较平淡的。玩累了就随便找了一家路边摊吃一下午饭，这边的生蚝真的超大一个，还是蛮新鲜的。这次的霞浦之旅完全是由皮肤的爸妈来安排行程的，就是整体玩下来非常的顺畅，也没有路上的堵车啊什么，然后该看到的海边风景也都看到了，非常的厉害。最近有了一个想要去路边摆摊卖橙汁的想法，不知道到时候有没有人过来捧场我的生意。走走停停，再坐一下观光车，这样子玩下来真的一点都不累，感觉很放松。晚上的话，皮肤爸妈又带我吃了一顿海鲜。我的五一之行就到此结束喽，我们下期再见吧，拜拜。